来自大角星的阿诺斯信息。关于改变开始，通灵不滞。亲爱的人类，今天很高兴能和大家交流，我以和平与爱向你们致意问候。我是阿诺斯，一个大角星人，我很高兴也很荣幸今天可以再次与您交谈。在第一条信息中，我分享了人类经常找到通往源头的可行路径，然后认为他们找到了唯一的路径。从我的角度来看，通往源头 source 的路径是无限的，也有无限的视角。有些观点比其他观点更有用，但它们仍然存在。人类倾向于寻找一个正确的观点，然后说其余的都是错误的，但实际上能够从多个角度看待事物是件好事。您可以将其视为您可以根据需要戴上或摘下不同的眼镜视角。例如，假设汤姆赌掉了他的房租，变得无家可归，人类会争论这里的正确观点是什么。汤姆是否做出了错误的选择？他现在是否应该为自己的处境承担个人责任呢？还是汤姆可能有精神病，这就是他赌博的原因，社会应该帮助他吗？哪一个是正确的观点呢？我认为这两种观点都有一定的实用性，不一定有相同数量的效用，但至少有一些效用。这里没有唯一正确的观点，除了这两个之外，还有很多其他的观点。例如，一个系统根本不应该靠金钱运行，或者钱没问题，但系统不应该在法定货币上运行，等等。考虑到这一点，今天我想就您目前的情况分享另一个观点。我并不是说这是唯一正确的观点，我只是说这是另一种观点。这个观点是，宇宙中的一切都是好的，不然怎么可能呢？从根本上说，一切和每个人都是一，而那个一的意识就是源头，因此无论发生什么，一切都是如此。无论发生什么，源头和像你一样的源头部分都会学习课程，并且体验灵魂成长。如果黑暗势力要在地球上取得彻底的胜利，他们不会，源头会直接干预。如果黑暗势力在没有源头干预的情况下完全控制了银河系，即便如此，那也只是一个循环。在另一个周期中，圣光势力将占据上风。现在源头正在从圣光与黑暗的斗争之中学习，所以期待在很长一段时间内会有圣光和黑暗。就个人而言，我对此很平静。而且即使黑暗势力完全控制了银河系，这也不会发生。即便如此，源头也很好，你的灵魂很好，灵魂成长依然实现。在外面的有形世界中，不会发生任何会伤害源头的事情。只要你们不把你的灵魂出卖给黑暗，就不会发生任何会伤害你灵魂的事情。是的，在某些情况下，痛苦更多，而在某些情况下，痛苦更少。所以呢，苦难也只是在这个宇宙中的一种体验。你可能不喜欢它，但你受过苦，你会受苦。抵制痛苦，这可能只是意味着你的灵魂会继续与你遭受痛苦的情况保持一致，直到你对它没有抵抗力，你可以把它当作另一种体验。最终，痛苦总是会停止，
就像所有的经验都会停止一样，然后有一些新的东西。你所经历的任何痛苦都只是你皇冠上的另一颗宝石，另一种给你的灵魂带来经验和智慧的礼物。如果这辈子你遭受了极大的痛苦，那么你很可能会从中获得巨大的灵魂成长。你的灵魂甚至不在乎你是否受苦。首先，你注册出生在这个星球上，或者更进一步，在某一时刻，你是源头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你存在于一种没有痛苦的状态中。然而，你选择开始一段与源头分离的旅程，体验存在，然后最终重新融入神性，你报名受苦。而你已经受苦了，你将来也会受苦。那为什么要抗拒呢？如果您感到痛苦，请想，我接受我现在正在受苦。或者，如果你做不到，就想，我接受我对接受我现在正在受苦的事实感到抗拒。现在，你有自由意志，你可以解释这个信息，对你的同胞变得冷酷无情。但是，我不推荐他。你和那个人仍然是一体的。如果你伤害了另一个人，那么你间接的伤害了自己，间接的你自己的痛苦就会增加。同时，如果你帮助了别人，那么你间接的帮助了自己，间接的你自己的痛苦就会减少。尽管大脚星人确实相信最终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但我们大脚星人也在帮助人类，不是因为我们害怕受苦，而是因为你就是我们。以下可能是一个很好的经验法则。如果从长远来看，您希望自己的生活遭受更多痛苦，那就伤害他人。如果从长远来看，您希望减少生活中的痛苦，请帮助他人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帮助别人到你放弃你所拥有的一切的地步，那可能会增加你自己的痛苦。根据经验，我们不建议对待他人比对待自己更好，因为那样不会爱自己。而且，最终，你和那个人是一体的，这意味着你和其他人之间没有区别。诸如帮助他人之类的术语可能暗示了一种不存在的分离。你也可以这样想，有些人目前正在玩分离游戏，他们假装其他人与他们是分开的，因此如果这对自己有利，他们就会伤害他人。但是因为所有一切都是一，从长远来看，他们是在伤害自己。与此同时，一些人目前正在玩团结的游戏，他们正确的看到其他众生就是他们，所以他们不会伤害他们。相反，他们要不就帮助他人，要不就以不直接伤害他人的方式帮助自己。因为一切都是合一，最终这些路径是相同的。那么地球上的情况如何呢？没关系，还不错。从中期来看，你真的有一个非常光明的未来，也因为一切都很好，不可能是其他情况。感谢您有幸与人类交流。你不知道现在有多少众生愿意被引导，我很感谢这个机会，在团结一致之中。感谢您的关注，我很高兴能够传达这个信息，我非常爱你。来自大脚星的阿诺斯的祝福 ，Anas。谢谢收听，感恩祝福。